还活着吗？只要动的动的还活着，对对对，还活着，还活着，应该可以处理一下啊，还活着。好，我拍，我就回报海大学。那我们先捡好吗？先过去，过去。那我们先捡。那三把工具。还活着吗？活着，活着，真的。海上，来，那个有两把剪刀。来帮忙剪一下。有刀子。有，来帮忙一下吧。哎，有。你帮忙拍好不好？我帮忙剪。紧张，因为我在钓资源。要从哪里开始剪？他眼睛都受伤了。他也受伤了，这些弟弟也可以用钩的。哎，小朋友来这边看，哎，他那个把剪断了，这个大概只有100公分有啊。好，这只小朋友不要乱跑哦，看着嘞，小心他剪断哈，就他都吃到了，活的可是很大只，这只活的很大只的，根本搬不动。它同时中午下那个100多公分，看起来一点都不像海龟。他们中在帮我们，它是海龟没错。现在什么都是。它是鱼往南吐了。拜拜。它在哭了，你没看到？对，它在哭。这个。刚抬头看过。乖乖哈，我们帮你救，再来我帮你救它，哭的大一点，哭的大一点哈。再见。好好好好，再做记录。那个为什么在这？因为它如果慢慢解开，它会动，所以它很快。不要紧张。第一排，我不要挡住，对，好。好，继续拍啊哈。我是这里被拉到了，我那只大海龟活多久了？这么大只哎，对啊。这么长啊！你要遮住啊，弟弟。好。弟弟，这样好拍。哇，你这么多久了？没有看到他就活着，活着有在动，在动，活着在动。这边用钩的，
走。哇，这多！弟弟不要遮住。我比你好了。你可以站这边啊，站这边。比较清楚。在哪边？你站后面的。在我后面。好，来。哇，这个洞是张开的。好漂亮。这都受伤了。慢慢的。小心不要踩到他哦！哇，好稳！哇，他起来了，他还在动。他超大，超大！不要！我没见过那么大的乌龟。这海龟，谢谢。大海龟，深海的哦。没有，他已经是被缠很久了，我的天哪！哪边需要照明？他在海里，很多鱼都怕他。今晚上好好用。放心风。好。来，我帮你把你的气气拿起来，这样会不会痛？不会，好，应该这边装了。好。弟弟，你拿着手电筒帮我们照一下。好。怎么照？对，灯已经打开了。好的。没关系，就看哪边暗暗的，就到哪边。那应该是你从中断切，从那切中一个地方。小心海水，不要太过去。在那个海巡叔叔的后面就前面就好了，不要太高过海巡叔叔了。
那就不要照，我就在旁边看就好。他快出来了。你先把上面想想什么就好。背背吧。不要你看，我摸到它会痛，这不就是它被那个渔网割伤的地方，白白就是它割伤的地方。它整个皮都被刮掉了。对啊。很深哎、欸。很深啊，是去。这是哦，往前了，往前了。哦，对，你加油。他知道了，他知道了，他会动了。他知道我们。对，他会往前的，对，他总算可以呼吸了。看他这个左背这边没有，没有左背用到。好，左背应该还好。来，你摸摸看到，哦，很重哦，对不对？就三杯。来。他的后脚呢？好，前进，前进，加油，加油，你加油，加油，往前。好 ，OK。好，不要挡，不要挡他，他等下等。尾巴小心。好，尾巴看到了。对。行。尾巴看到了。拍那个哥哥那个尾巴那里，他在帮他解尾巴那里。对。
他脚有去弹到吗？有。好好，你等等，你等等。你接这里啊，给你接这里。好。他听得懂我们在说话吗？他大概听得懂。
拍下来哦，我们往外推来，把他推下来，来拍下来。先把他移出来，然后我们做保护，还在他们下午要再回去那个擦药。好。看起来是 OK。好，来继续来。好，我们继续推。来，往回推。来，一波来了，一波来了。他应该没有力气回去啊。对，这个。他要一直在这里吗？在这里，看好。一定办不到。那协同不重，好，那网子不会。好，很好哦哈。救了一只海龟，救了一只海龟。好可怜啊。救了一只海龟，今天救了一只海龟。今天救了一只海龟。等一下，那个医生会带他去带。哦，在胡龙的沙滩，好大只哦！你看它的渔网被它缠。